哎呀，西巴好痒啊！哎呦，哦，咦啊，呜呼，舒服了，舒服了，哎。7, 6, 5, 4, 3, 2, 1, 0.各位，我是阿布拉。今天要介绍的这一把是 Marui G17 Gen 3结合冲锋套件的版本。Gen 3的型号不需要多说，2007年推出后，就是整个启动手枪改装体系的基础。后续的 G18C、G26、G34都是从这里延伸出来。但今天重点不在原厂，而在于我身旁这一把是怎么改造的。我改枪的逻辑很简单，性能是底线，外观是标准。这把的定位很清楚，它已经不是单纯手枪，而是往 PDW 的方向走。这种冲锋化的配置，本质就是为了隐蔽性高、射击效率强。这不是风格，是实际使用下的需求。外观上，我使用了 RWA Agency Arms Urban Compact 当做主要元素。RWA 这个滑套切削锐利，但是又不刺手，还保留了 Glock 的特色直线条纹路，再加上 Flux Glock 专用冲锋套件，还配备了手枪枪套。必须拆下前面有 Flux 字样的备弹仓，才能够安装于这个枪套。光学与瞄具的配置是 Poloson H1507C 绿点 GR X2， 还有 All Light Flux 专用枪灯。这颗枪灯已经停产很久，我这颗是从代理商仓库翻出来的最后2颗。性能上，受力结构全部使用钢制零件，耐用度无妥协。内部配置包含 TTI Airsoft TDC Hop 座、TTI 不叠外管、TTI 可调扳机、TTI 50发轻量化弹夹。Hop 皮使用4UAD，
那精密管使用 PDI 108mm 6.01的管径。这些改装设定的核心逻辑是短、稳、快。那弹量方面，长弹匣加标准弹匣共75发，在于下场已经是可以成为主力枪的等级。装备弹量非常充足，而且整体非常轻量，精准度搭配手枪用0倍瞄具，20公尺内弹着点稳定压在5公分范围左右，命中率大约80%以上。而扳机调到最短行程，前后都收紧，要求的是扣压速度优先。外观有取舍，很多玩家会使用套件中带有字样的外观，我没有使用 RWA 原本的外观，而是换上 TTI 不叠管，要求的是稳定性。我所有冲锋套件后托全部使用弹射式的，不再手动展开，提升反应速度还有稳定性。顶肩后坐力本来就不大，稳定性会更上一层，命中率更容易掌握。整体来说，这把枪不是拿来摆放的，是我依照标准改出来的，能用、能打、反应快的配置。如果你也在玩，或是你想玩 Marui Gen 3或做冲锋化改装，欢迎在下面交流你的设定。嗨，各位，我们现在拿着这个冲锋套件啊，克拉克 G17 冲锋套件，我们来看一下稳定度啊。我这边有那个慢速摄影、慢速录影啊，我要在10公尺外打这个2公分的靶，这个2公分啊，那我们看几发会中啊。几发会中这样子啊，测量，我们用这个 Bosch 测距仪哈。啊，那我从我站的位置啊，那这边也可以啊，绿点。10.6868就变成10公尺68公分，对，然后因为我是持枪嘛，冲锋枪顶尖，其实距离是差不多10.5吧，10.5公尺，对，正确数值是这样子。好的，各位，我们今天来试试看啊，这个10公尺2公分的靶，我们几发可以打中啊？用这个克拉克冲锋套件。第2发中喽，先打一下旁边手而已。让它甩一下，第2发就中了 ，OK。其实第一枪哦有擦边哦，对，其实应该算上靶啦，那2公分而已。我故意用黑白色的 BB 弹看比较清楚。那第2枪来咯。OK， 扎实的命中。对，因为我一进到底了，所以说也没什么好说的，没有事先排练什么的。先打下面钢靶吧，他没办法，他一直这样晃我，没办法打。对。
哇，这个声音根本就是少林寺在敲钟啊，响彻云霄，命中头部正中心。然后打下一个，有点失误了。他们这样摇摆哦，其实有点像不倒翁的感觉。有点可爱的感觉。哇哦，这一张也是正中红心啊，它声音更响彻云霄了，天哪！我是阿布拉，性能要到位，外观也不能随便啊。让我们下集见。